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来继续探秘窥探第十集的故事。上一集里终于明白俊哥一直杀人的目的不仅是为了愉悦，竟然还偷偷拿人做着脑部实验。他和死去的教授曾经一起共同进行过试验，朴叔的妻子来医院刺杀凶手，没想到竟被郑老头抢先一步，才引出了一个隐藏多年的真相。原来死去的小女孩不是贤秀，而是郑老头的女儿秀珍。在片尾，阿憨竟然亲手狠狠掐住了男二高刑警，似乎想痛下杀手。目睹这一场景的小吴面露惊恐，观众表示很难理解，这是真的还是幻觉呢？接着咱们继续观看窥探第十集内容。当年恩姐决定还是把孩子生下来，刚产检准备离开，结果却看到一个女人想杀死自己的孩子，最终被其他人给拦了下来。原来这个女人是在他们之前去筛选过，她的孩子就是变态人格基因，她非常后悔生下孩子，劝阻恩姐千万别生下来。恩姐因为害怕逃了出去，就在她走到医院大门前时，那个女人摔了下来，她的儿子在楼上冷漠地看着这一切。这时恩姐的羊水漏了出来，和女人的血水混在了一起，暗示着她的孩子也将和血腥密不可分。连环杀人案被警方宣布了结案。宿醉的高刑警从厕所里出来，突然发现自己的脖子上出现了一些勒痕，阿憨赶紧来看望了他，他的左手也受了伤，他说是被门给夹的。奇怪了，小高不是被杀了吗？他也有点断片，问起了阿憨昨天发生的啥。阿憨说昨晚自己一见到高刑警就被扯住了衣领，不得已只好控制住了他。小高说了句该戒酒了，阿憨接了句是啊，命都要没了。但小高仍然表示要让俊哥偿命，情绪还很激动，明明尝试了很多次杀人，结果还是被人给抢先一步。阿憨却安慰他说是大高神父在保佑着他。吃了早饭后，小高离开了阿憨家。阿憨从草丛里拿出了那块带血的石头，他的表现很奇怪，仿佛很抗拒昨晚的记忆。小吴打来的电话询问他的情况，然后回到了昨晚的画面。他将小高掐晕过后，拿出了石头准备杀掉高刑警，这时却有一个声音告诉他不能杀人，一个声音叫他杀了刑警。朴叔终于拿到了那具遗骸检验出的结果，身体确实不是他女儿贤秀。朴叔激动地去找了俊哥，想知道女儿到底在哪。俊哥的回答是不记得了，因为情绪太激动，朴叔被警察给带走了。阿憨又去看了医生，他询问医生自己会不会变成程医生那样。医生也有些无奈，表示正是如此才没有告诉你供体来源，医生认为他可能是想多了，给他开了些药让他离开了。一到所里，阿憨就被安排了不少杂事，让他送一个遗落的证物回去物证科。阿憨顺便查了查七宗罪案件的照片，吃下了一颗药。小高突然回来问他在干嘛，他解释说自己来还物证，顺便找找小吴奶奶的胸针，然后就离开了物证科。变态老乡的妈妈看到小吴竟然上前就和他吵了起来，还好高刑警突然出现制止了两人，警告了老太婆后拉着小吴走了。小吴突然提起老雨的手，并不像是在搬家公司干过活那样粗糙的手，因为当时捂住他的嘴时，他感觉老雨的手很柔软，还感觉到了他手上的戒指。小高觉得这个细节很重要，并找来了阿憨。那时的律师男12岁，不太像会帮忙作案的样子。于是他们又去了被害者 B 家附近，询问了距离受害者 B 家几分钟路程的一个女士情况。原来那时律师男正在给他家里安护栏，他说这期间他的狗出现了低血糖休克，所以他还去了一次医院，这期间大概是20分钟。阿憨怀疑是律师男当时给狗喂了木糖醇导致的，目的就是为了制造不在场证据。为了实验20分钟够不够作案，阿憨和小高做了掐人试验。阿憨突然间又发生了不可控的情况，掐住小高不肯放开，还好闹钟响起让阿憨醒了过来，最后发现时间完全不够，有些牵强。小高第一时间来到了律师男家，跟他握了手，发现他的手很柔软而且有戒指，然后开始故意激怒他，说他父亲太天真，竟然会为他顶罪。律师男要他们拿出自己不在场的证据再来说。这时阿憨开始说起了律师男的作案方法，其实他杀害 B 那天并不是那天，他将冰箱里的储存物全都拿了出来，然后把 B 放到了冰箱中，再把冰箱温度调到了一度，关紧了门窗，所以室内是27度，但因为尸体放进了冰箱，所以没有腐烂。然后他为了制造不在场证据，选择给 B 家附近的人安装防盗窗，故意给他家的狗投喂了有毒食物，再用最快速度去到了 B 家，将尸体搬了出来，将一切放回原地后，并给他丈夫发了信息，再次回来继续安装防盗窗。而在处理 B 的前一天，他本来该半小时就到家，可是那天却晚了半个小时回来，并被监控记录下来。这说明这半个小时他去杀死了 B 并处理了尸体，正好花了半个小时时间。但律师男仍然没有承认。
于是二人拿出了受害者 B 与冰箱里的残留物做的高度符合的 DNA 鉴定书出来，但是很可惜他们俩没有逮捕令。小高假装让阿憨去拿，趁机想一枪毙了律师男，枪里却没有子弹。还好这时其他警察们带着逮捕令过来抓住了律师男。原来阿憨当时拜托阿呆申请了逮捕令，阿憨又一次去了医院，要求医生再给他做次手术。他说自己吃药一点效果都没有，还总是会有幻听。医生为了国家名誉而且没有公体，当然拒绝了。阿憨一个激动冲上去抓住了他的领子，控制住情绪后要他们出事后承担后果然后离开。医生把电话打给了女市长，他又拜托了另一个人处理这事，看来又会有新的人物介入进来。小吴去超市的时候帮助了一个小女孩，在超市老板的口中了解到原来江变态回来了，他担心女孩便跟着女孩回了家，并劝说女孩妈妈离开这里。回来的路上碰到了情绪低落的阿憨，非常不幸的消息是律师男最终因为证据不足被释放，把小高气得不行。崔妹把一张受害者 A 的照片合影拿给了小高，小高觉得旁边这个女孩很眼熟，就要走了照片。他想让崔妹收留小吴，结果还没说是谁就被拒绝了。刚打完工的小吴终于回家了，感觉身后有人跟着，他一脚过去，结果却发现是高刑警。与此同时，另一个女孩被人跟踪后，在某小巷里被人抓住。小高把恩姐打钱过来的存折给小吴，想让他用这笔钱搬家，可是小吴还是拒绝了他，他想要战胜江变态。阿呆给阿憨打了个电话，恭喜他将要被调入物证科了。正好阿呆接到了案件电话，听到消息的阿憨也一起去了。在现场刑警们认为是粉丝模仿程医生作案，所以要先去调查程医生粉丝会里的成员。阿憨一看现场就发现这不是业余者所为，最奇怪的是现场竟然还有薄荷香味，而且他很疑惑，他的脑子里只有打人的画面，并没有杀人的，所以程医生案很有可能另有其人。并且程医生的家里最后也没有找到高神父的吊坠和奶奶的胸针，但是小高无法接受自己杀了无辜者，不听阿憨的解释，强行赶走了憨呆二人。接着阿憨又接到了一个自杀案，白睡衣女人被吊在了空中，可是现场明显有问题，女人的中指被勒进了绳套里。阿憨一查找，果然在女人胸前找到了高神父的十字架吊坠，一激动摔倒在了地上，然后在他的衣服上发现了胸针。可是当他把所有人叫来的时候，胸针和十字架居然消失了。大家觉得阿憨应该是产生了幻觉，不过小高好像也发现了什么问题，要求监控律师男。阿憨认为程医生不是杀人魔，所以开始独自调查起了学生妹案件，他认为凶手应该是去过学生妹家。崔妹接到了一个电话紧急离开，原来是家人的小孩出了问题，所以去了医院。巧合的是律师男此刻也在医院里，并发现了崔妹。接着是阿憨这边，法医表示白衣女不像是被勒死的，因为被勒死的人脖子上的软骨会出现骨折的情况。小高去见了郑老头，在他这得知了一个情况，当年律师男的妈妈曾带着律师男寻死过，也就是说片头杀妈妈的变态就是律师男。这时律师男也正在调查着崔妹的八卦周边。郑老头还告诉小高，在那件事之前，律师男的舅舅昌秀曾满律师男妈妈送去过酒礼。果然阿憨说的没错，睡衣女是被人给勒死的，法医在脖子里发现了一处淤血。接着小高又在土堆里找到了凶器和一具女尸，随后又出现了一个坏消息，律师男跑了。正在所有人都在思考律师男会对谁动手时，这里出现了两个情况，一个是小高发现律师男在调查着崔妹，另一个情况是律师男曾经参加过东九的聚会，在别人口中听说说过东九的未婚妻是个不检点的女人。于是小高冲去了崔妹家，还好崔妹没出什么问题，律师男选择的是东九的未婚妻色琪。正在动手的时候，阿憨和东九终于赶了过来，他让东九去找工具，自己很娴熟的把门给打开进入查看，刚把色琪翻转过来就被律师男给勒住了脖子。律师男不仅没有占一丁点优势，反而被打得吐血。趁着阿憨控制情绪的间隙，律师男跑了，两人各种追逐，竟然跑到了一处废弃工厂里。律师男打晕了阿憨，醒来后为了给自己拖时间，阿憨问起了律师男的杀人原因。原来他有着自己的一套逻辑，他觉得任何不检点的女人都要杀掉，甚至是那么小的女孩秀珍，然后再用自己高超的演技骗了他爸爸，所以后来老宇为了掩盖真相，就给秀珍买了同款衣服、裤子、鞋子，把秀珍伪装成了贤秀的尸体，并利用警察的身份伪造了 DNA 的鉴定结果。但律师男却说那个主意明明是他出的，还有杀掉妈妈的原因是妈妈把自己的头发拿给了教授检验，发现他是天生的精神变态者。
妈妈问出了他的杀人动机，原因竟然是因为秀珍和妈妈长得太像了，他怀疑秀珍是妈妈和郑老头出轨生的。妈妈听到后服下了药物，可惜的是妈妈最终也没能成功杀了他。这时阿憨解开了绳子，问他为什么做七宗罪的杀人案，打的律师满嘴的血。律师男只说那些都是程医生干的，阿憨掐住他的脖子，要他承认是自己干的，律师男却嘲笑他疯了。就在用钢管反抗的时候，阿憨竟然看到了奶奶被杀的记忆，在倒下的火堆里，又想起了烧死馆长的记忆，终于确认下来，这一切都是程医生干的，那还又一次不受控制地掐住了律师男的脖子，这次真的把律师男给掐死了。突然，程医生的幻觉出现在了他的眼前。以上就是窥探第十集的全部内容，不得不说，这剧的内容实在是有点太复杂。现在可以确定的是，几个女性被杀的案件都是律师男所为，现在律师男被阿憨给干掉了，并且出现了一个程医生的幻觉，这很有可能又是一个烟雾弹。这期竟然没有给下期预告，目前所有暗示和线索基本在本集里就展示了，下一集能猜到的应该是江变态要开始干坏事了。阿憨究竟有没有杀掉律师男了，是否又是和之前一样的幻觉作祟，如果他真的杀了人，这部剧走向又该如何，阿憨是否能够洗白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